欧弟婚姻又陷危机了吗？据台媒爆料，欧弟与二婚妻子婚变了，两人在蜜月后关系就恶化，经常吵架，现感情已经恶化到要分居了。欧弟邻居跟媒体透露，两人分居早就不是秘密了，住在那里的邻居都知道，经常听到两人在家大吵。他们一人各自住一层，孩子和妈妈住，欧弟独自住一层。台媒提到，两人吵架原因估计是与欧弟个性和他睡觉打别鼾声音大如电钻有关。他与邓超录制综艺时，打鼾声就被整个剧组嘲笑。欧弟对妻子经常干涉，平时爱蔡依和吃醋，导致第二段婚姻再起波澜。欧弟有人透露，欧弟之所以这么爱蔡依没自信，是因为他早年与 Markio 恋爱时遭遇背叛 ，Markio 后来与罗志祥恋爱导致的。据悉，欧弟于2021年与前妻云灿离婚，结束7年婚姻，2024年8月再婚，同年9月现任妻子诞下女儿。